欢迎收看威廉 TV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威廉 TV 的威廉。现在桃园市的淘宝娃娃机，在火车站不远处有娃娃机。现在我来是打5台，那是多少钱讲出来呢？看你们家多少，再继续说吧。Let's go。这台。说。
好了，我们这次的桃园夹娃娃就到这里。那喜欢我的人记得按分享、订阅加留言。那我会每周六不停的发一部影片。那我们下次再见 ，See you， 拜拜。